我还真是电脑挺好的。我这有两个手机，我打雷我无所谓，你那个。哎呀，纸没多少钱，那挺便宜的纸，现在纸便宜，哪一好手机？能省点就省点吧。反正我晚上看见哪个灯开了，我就关。对吧？他走过来都过，他不管。咱就睡醒关手机，真难。